那么接下来进入到本单元的最后一个考点，相关市场的界定。这考点难度比较大，但是它非常重要，我们还是要尽力把它把握好。那么先来看概述的两个小内容。第一个内容谈到，垄断是特定市场范围内的相对概念，意思是在比较小的市场范围看的时候，它是构成垄断的。但如果放在比较大的市场范围内考察，就不一定构成垄断了。那我们到底应该放在比较小的市场范围看，还是放在比较大的市场范围看呀？这就是相关市场的界定问题呀。第一个内容，咱们理解一下相对概念就可以了。好，第二个内容，在垄断协议、滥用市场支配地位的禁止、经营者集中的反垄断审查案件当中，都有可能涉及相关市场的界定问题。那么，这是一个文字型多项选择题的出题点。下列案件有可能涉及相关市场界定的是哪些？但其实很简单，咱们不就分则里是四个单元吗？四类垄断行为吗？垄断协议、滥用市场支配地位、行政垄断、经营者集中，哎，四种有三种都会涉及到。那把那种不涉及的重点记记。哪种不涉及啊？行政垄断不涉及相关市场界定。好，概述这两个小内容完全可以把握清楚。往下走，看一下界定相关市场的分析维度。这讲的是分析维度。相关市场是经营者在一定时期内就特定商品进行竞争的商品范围和地域范围。所以我们在界定相关市场的时候，会涉及到三个维度：时间、商品还有地域，三个分析相关市场的维度。时间、商品、地域，从时间维度来看叫相关时间市场，从商品维度来看就叫相关商品市场，如果从地域角度就叫相关地域市场。好，那么如果有一个反垄断案件，它界定出来的相关市场是北京、大兴夏天的西瓜市场。北京是大兴区夏天的西瓜市场。那么您分析一下，这里头涉及到几个维度？一，北京是大兴区，这是相关地域市场。放在大兴区的市场角度看，不要放在全北京，甚至全中国，甚至全球的角度看。对吧？这是个地域市场的概念，但是呢，只考虑夏天。夏天是什么？相关时间市场。然后只看什么？西瓜市场，不看水果市场，更不看饮料市场，对吧？这个是商品市场的一个维度。所以，如果我把这个案件的相关市场界定为北京市大兴区夏天的西瓜市场。那么就把三个维度都用到了，地域、时间、商品维度都用到了。但是三个维度全部用到的情况其实是很少的，在大部分反垄断分析当中，我们只是从商品和地域两个维度进行分析。大部分的商品它可能时间对商品的影响并不大啊，所以大部分我们只是从商品、地域两个维度进行分析。只有时间因素会影响到商品之间竞争关系的特定情形下，我们才会用到时间维度。所以，为什么我们谈的是西瓜市场啊？大家知道，夏天的西瓜市场和冬天的西瓜市场应该是不太一样的。这个时候，时间对市场，对能够纳入同一市场的商品的竞争关系的分析是有影响的。我们会把时间维度给它考虑进来。但是这是很特别的商品啊，或者说这是季节性商品。大多数商品时间我们是不用考虑的，只考虑商品和地域两个维度。好，那么这是随手举的一个小例子，我们来看正儿八经正经例子。第一个例子是我们教材给出的，在唐山人人诉百度滥用市场支配地位案中，法院把相关市场界定为中国的搜索引擎服务市场。那么大家知道，中国这是地域维度，
搜索引擎服务市场，这是商品维度。那么在第一个案件里，有是涉及到时间维度吗？没有，这个搜索引擎服务跟春夏秋冬没有关系，它不像西瓜，西瓜是季节性商品，我们会谈到时间维度，这跟时间没关系，所以它就考虑商品和地域维度就可以了。然后呢，借助这个例子，我们也知道，咱们在谈到时间、地域、商品三个维度的时候，对商品这个维度是做一个广义理解的，也就是说，服务其实也属于我们这儿的商品维度啊，做广义理解这个商品这两个字。但是你要注意啊，如果说相关市场的维度里头谈到了服务维度，没有，我们就三个维度，时间、地域和商品。商品包括那种实体的商品，也包括那种服务之类的，对这个商品要做广义的理解，是这个意思。我们没有服务这个维度，服务就是商品维度啊，这是第一个案例。第二个案例是属于今年的大案，在知网滥用市场支配地位案当中，监管部门把相关市场界定为中国境内中文学术文献网络数据库服务市场。那么他知道中国境内它就属于地域维度了，而中文学术文献网络数据库服务市场这个是属于商品维度，又是一种服务，但是它属于我们广义的商品维度当中，照样的并不涉及时间维度的问题。好，那么这两个案例，咱们一个是教材案例，一个是本年度的一个大案，我们都可以出现单项选择题的，把案子这个相关市场放在题干里头，问一下属于商品维度的做个选项，属于地域维度的做个选项啊。好，两个小案例供大家参考。然后我们往下走，分析相关市场有时间、地域以及商品三个维度，那么我们在界定到底是否属于同一相关市场的时候，基本标准是什么呢？来看一下，界定相关市场的意义在于明确特定时间、地域哪些商品存在竞争关系。界定相关市场就是要考虑相关市场范围内哪些商品存在竞争关系。那么我们怎么来看哪些商品是否有竞争关系呢？考虑的是商品之间是否有较为紧密的相互替代性。如果它们替代性非常高，那么竞争关系强，应该属于同一市场。我正好前两天遇到了一个例子，我觉得这个提供给大家考虑这个可替代性的问题应该是蛮强的。因为最近这段时间北京大兴西瓜正好是开始上市了，那么我给朋友们买西瓜的时候就涉及一个要考虑这个可替代性的问题了，对不对？现在夏天的市场里头，西瓜也好，香瓜也好，都刚上市，都挺新鲜，都是应季的产品。那么作为大多数消费者角度来讲，如果说西瓜太贵了，我就会选择小香瓜，那可以。但如果说我们这个地方特产就是非常好吃的西瓜，哪怕它再贵，我也要买西瓜，我不会去选择香瓜啊。当西瓜涨价，我就可能不买西瓜，我要买小香瓜的时候，说明这个西瓜和这个小香瓜它是处于同一相关市场，对吧？它俩有比较强的可替代性。但如果是西瓜对于我们这个地域的人群来讲，它是有特定含义的，那么它再怎么涨价，我也会买西瓜而不是小香瓜，那么这时候西瓜和小香瓜就不应该界定在同一相关市场当中，您可以评评。然后我在很多年前，也不算很多年，2020年吧，就是最近这场灾难开始的那个时候，遇到过一个事情。什么事情？大家可以回忆一下，在这场灾难最开始的时候，咱们有一个商品叫酒精，极为紧俏。现在这个时间点看，酒精和高度白酒它不在同一相关市场，
对吧？我买酒精是用来消毒的，我买白酒，哪怕是高度白酒，我是用来喝的。这两者并不具备可替代性，别说较强的可替代性了，是，就没有任何可替代性。能理解？从现在这个时间点来看，这两个东西它没有可替代性，它不会放在同一相关市场。但是在过去这场灾难刚刚开始的时候，就真的亲眼目睹了我们邻居抢不到酒精的情况下，那个高度白酒也可以。所以在那个特定时间、特定地域范围内，酒精和白酒它竟然处于同一相关市场。那个时候真的有时间维度的，就是在那个时间点里，而且当时交通不便利吗？在我们小区范围内，地域维度吧，高度白酒和酒精是可替代的。抢不到酒精的情况下，高度白酒也可以，那它俩有强替代性，处于同一相关市场。所以我们界定相关市场，就是要探讨特定时间、特定地域范围内哪些商品它是有强替代性的，要把它们放在同一相关市场来看，要把它们的销售额一块儿放进来看啊，好，这是界定的基本标准。往下走，界定相关市场的分析视角。前面谈到的时间、地域、商品，那个叫分析什么？分析维度。现在我们要谈什么？谈分析视角。需求者是视角还是供给者视角？从消费者角度看，还是从生产者、销售者角度看的意思啊？那我们在判断特定时间、特定范围内这些商品是否有可替代性的时候，是从生产者角度看，还是从消费者角度看？这就是需求替代和供给替代分析。那么我们不看后面的内容。你先回答我的问题。我刚才谈了两个可替代性的分析的例子，我是站在需求者角度看，还是生产者、销售者角度看的？我是从需求替代的视角，还是供给替代的视角来分析问题的？那当然是需求替代视角了。所以从消费者角度看叫需求替代，从生产者、销售者角度看，它是供给替代。那么需求替代，为什么举两个例子都落到需求替代这个角度？因为它是主要的分析视角。好，那么需求替代是根据什么什么进行分析，供给替代是根据什么什么进行分析。我就不聊了，不读书，能理解就好了。好，那么在分析视角这里，我给大家提供一个特别经典的例子，一起来看，这个例子很有意思。去年的大案，市监总局对阿里巴巴滥用市场支配地位案行政处罚决定书里，把案件的相关市场界定为中国境内网络零售平台服务市场。先回答问题，中国境内这是哪个维度？地域维度。网络零售平台服务市场，这是商品维度。好，那么市监总局为什么地域维度、商品维度是这样界定的？他在他的行政处罚决定书当中这么来阐述的。我们在他的阐述过程中去感知什么需求替代和供给替代的问题。先看第一个，市监总局说，把网络零售平台服务，仅仅把网络零售平台服务，比如说淘宝它就是一个网络零售平台，对不对？仅仅把网络零售平台，而没有把线下的零售商业服务，也就家门口那些一个一个的商场，给放在同一相关市场里。原因是什么？首先，市监总局从经营者需求替代来分析。在这里我们思考一下，老师，你刚才是不是讲错了？刚才不是说经营者、销售者，这应该是供给替代吗？这就是这个案子比较有特别的地方了。你想，淘宝这个平台的需求者是不是两方的？
有可能我要去淘宝开店，我是需求者的，我不是淘宝这个平台它的供应方，对不对？我要去淘宝开店，我是需求者的。啊，我上淘宝买东西，消费者当然也是需求者。所以你看，这个需求替代分析，它是真的从需求角度，开店的角度需要平台的服务，买东西的角度它也需要平台的服务。所以这个案子的特点是它的需求替代分析从去开店的角度和从去买东西的角度两个角度分别谈的。好，我们先看从去开店的角度进行需求替代分析。市监总局谈到网络零售平台服务它跟线下的那些商场服务对比覆盖范围是更广的。全国全球服务时间是更长的。它基本上除了过年过节基本上不打烊。还有它更加灵活。所以我要去淘宝开店还是要在门口商场里面租个店面来开店，他们并没有紧密的替代关系。他没有。不像我们选西瓜还是小香瓜一样。没有这种关系。往下走，从消费者的角度来看，咱们网上去买东西，它只是品种更丰富，范围更广。去门口买东西，它是比较及时，各自的优点是不一样的，二者并不具有紧密的替代关系。举个例子说，我买衣服，虽然我也知道淘宝上的衣服很便宜，但是我会经常选择，我还是在门口的商场里买。为什么？两者不具有可替代性的呀。哪怕那个淘宝的衣服再便宜品种种类再多，我也还是不想选择淘宝，我要在门口那个商场里买稍微贵点的。为什么？我可以试啊，我可以有各种各样的购物的享受过程，对不对？所以二者从消费者角度来看，它并没有可替代性。这是需求替代分析。然后往下看，谈到供给替代分析。来，您别看，如果从供应商角度供应者角度去分析的话，应该站在什么角度？站在平台的提供者和商场店面铺面的出租者的这个角度来看。所以大家会看到，提供平台它是收取交易佣金、营销推广等来盈利的，而如果是门口的商场小区这个底商店面的，他们是靠租金盈利的。所以我来开个淘宝平台，类似于淘宝平台，还是我要在我们家底商买个铺面，靠出租铺面来过日子，这两者有可替代性吗？不具有可替代性。所以从供给角度来看，它也没有紧密的替代关系。所以为什么仅仅看网络零售平台服务，不看线下的商场商城不把这个开个淘宝还是门口开个商场，不把这俩放在同一市场，是因为不管从需求者角度还是从供给者角度，两者都不具有这个可替代关系，所以他们俩不在同一相关市场里您去感知。再往下看，为什么我们只界定中国境内为本案的地域市场呢？谈到从平台需求者角度来分析，就我开店，我是在淘宝开店呢，还是选择一家国外的平台，然后对国内来销售，两者没有替代关系。说如果是境内的经营者，他会优先选择境内平台，他没有必要非得绕到境外，然后再卖到境内来，除非是这个贴个外国的金子在脸上一般就是选择境内平台就好了。如果境外的经营者想卖给境内的消费者的话，他也是会选择境内平台，因为网络它是不分国界的，他可以直接选择。虽然我人在
有也行。D， 金者转场的难度较大，那么进入就很困难。所以从供给者角度来看，这应该不属于同一相关市场。那属于同一相关市场的，这道题就选择 B、C 两个选项。你看，我也没有给大家放 PPT， 就是纯靠理解，对相关市场、对可替代性这两个词的理解，然后来做题就可以了。啥啥都要背，最后三章没法学的。来看第二个题，根据规定，界定相关市场的时候，是从供给替代角度，那么要考虑什么？供给替代，那就是提供方啊，生产、销售或者是平台供应商角度，那会考虑到改造生产设施的投入。对，这个生产 A 东西和生产 B 东西，如果生产 B 东西的企业改造一下生产设备，马上就能生产出 A 了，稍微改造一下马上就能生产出 A 了，投入很少就可以转产 A 了，那么 A 和 B 应该属于同一相关市场。对啊，要考虑对商品质量的认可程度，从消费者角度会考虑到，从供给者角度应该是不会考虑到这个内容的，对吧？ C， 转场需要产生的风险，转场这个东西肯定是供给角度。D， 进入目标市场的时间，是我想进入 A 产品的市场，马上一转身一个月内就进得去，还是说我要三年五载，那么肯定是从供给者角度来谈的啊，进入市场肯定是供给者角度，所以你要这样分析的话，从供给者角度要去考虑的，那就是 ACD 咯。我们不翻讲义，一定要去理解，然后把选项选出来。好，再来看第三个题目，下列关于相关市场界定符合规定的是，好，这题简单。 A， 只要滥用市场支配地位，那才有相关市场的问题。错的，只有行政垄断不考虑相关市场，其他三类都要考虑相关市场的，所以 A 选项是错误的。 B 选项，相关市场它最主要最基本的标准就是考虑商品能否紧密替代。是的，我们刚才分析半天就是在考虑零售平台跟线下商城它是否能紧密替代，境内的零售平台、境外的零售平台它是否能紧密替代。 C， 任何反垄断案件的分析当中，相关市场都应该从商品、地域、时间三个维度，一般是商品、地域。你看我们正儿八经的例子全都是从商品、地域，只有我举的不正经例子才谈到夏天的西瓜市场，对吧？一般是前两者，时间是很少用到的。 D， 供给替代是相关市场的主要分析视角。错的，需求替代是主要分析视角，所以这个题目咱们选择B 选项。第四个题，界定相关商品市场的基本标准，那不就是商品是否具有可替代性吗？选择 C 选项。好，这是我们谈到的相关市场界定的基本规定。接下来一个很有意思的制度叫做假定垄断者测试。什么叫做假定垄断者测试呢？它谈的是如果相关市场在界定的时候维度、视角怎么分析都还是挺模糊的。在实务当中是经常会有这种情况的，不过我们轻易的就能说北京大兴夏天的西瓜市场的分析的时候就是感觉到有点模糊。这个夏天的西瓜市场倒不模糊，模糊的是什么呢？是你大兴的还是你北京的还是你全国的，这个地域范围好像有点模糊。那怎么办？那么假定垄断者测试，当在界定相关市场的时候界限有点模糊，确定不出来的时候，可以假定垄断者测试。怎么来假定垄断者测试呢？我们假定反垄断审查关注的这个经营者A 公司，它是一个巨大的西瓜销售商。好，假定这个 A 公司是利润最大化的经营目标为经营目标的垄断者，假定 A 公司是个垄断者呗，
在其他地域的销售条件保持不变的情况下，看其对目标地域内的相关商品能否进行持久小幅涨价，仍有利可图。持久是一年内，看它一年内小幅涨价，就不停的 5%、5% 这样涨，它是不是还能运作的下去。如果是，应该这个地域市场就界定对了。如果一涨价，别人就跑别地儿买去了，那么说明这个地域市场就界定窄了。所以如果我们实在是觉得地域市场是模糊的，那我们先假定 A 公司它是垄断的，放在大兴的西瓜市场，夏天先抹掉了放在大兴的西瓜市场上看，这个 A 公司它有 80% 的销售份额那我界定对没对？大兴的西瓜市场，这个大兴作为相关地域市场，对不对？那看 A 公司在一年内持续涨价是否还能混得下去。如果它不地道，它持续涨价，这北京交通多便利，这个我不在大兴买，上丰台买不行吗？你一涨价我就不想在大兴买了，我会立马跑到丰台去买西瓜去，我会甚至立马跑到河北去买西瓜去。那说明什么？说明大兴这个地域市场你就界定小了呀。反应过来，我要界定大兴的西瓜市场作为相关市场，说 A 在这个大兴的西瓜市场里占 80% 的份额，所以它构成这个什么什么垄断。好，但是人家一涨价消费者就跑了，就跑丰台去了，甚至跑到河北去了，说明你这个相关地域市场界定小了，恐怕是要界定为京津冀地区的西瓜市场。放在京津冀地区一看，哎呀，这个 A 公司的份额才 10%， 什么垄断者，根本就不构成，对吧？当然放在京津冀一看，哟，它还有 60% 的份额呢。那么京津冀这个范围界定对了没有？依然可以让它持久小幅涨价看看。西瓜这东西重得要死的，谁上海南搬快递个西瓜过来吗？对吧？哎，发现什么？放在京津冀这个市场上看，它持久小幅涨价，人们依然硬着头皮去买，那说明京津冀地区西瓜市场这个地域及商品市场是界定对了的。地域角度就是小市场一测试，马上消费者跑了，那说明这个市场小了，要放大。好，这是地域市场我们的垄断者假定测试。如果从商品市场角度呢，假定关注的这个经营者他是垄断者，那么在其他商品的销售条件保持不变的情况下，意思是什么？我们刚才的地域市场，相关地域市场已经界定为这个京津冀地区，现在对什么比较模糊呢？对应该把西瓜市场界定为一个相关商品市场，还是要把各种瓜类西瓜、香瓜、什么哈密瓜、什么各种瓜，把瓜类市场做界定为一个相关市场，有点模糊。那怎么办？那就是地域范围保持不变，然后看一下 A 公司这个西瓜销售者，他在西瓜市场上的确占 80% 的份额的确京津冀地区西瓜刚才说他京津冀是 60%， 对吧？假定 A 公司这个垄断者，他在京津冀的西瓜市场占 60% 的份额，那么他到底是否构成垄断了？或者说西瓜市场这个范围界定的小不小？那你就看 A 对西瓜持久指的是一年内，小幅指的是 5% 到 10% 这样的幅度来涨价。如果他持久小幅涨价，人们还硬着头皮买西瓜，那对了，京津冀西瓜市场这个相关市场对了。如果 A 虽然他在京津冀的西瓜市场里占 60% 的份额，但只要他稍微一涨价，人家就不买西瓜了，人家买哈密瓜、买香瓜去了，那说明西瓜市场界定小了，要把瓜类市场界定为相关市场。所以是这么一个过程。所以我们可以继续读看他能否在
持久而小幅的涨价仍有利可图。如果能，西瓜市场就是一个相关商品市场，界定对了。如果一涨价就转而购买其他商品，那说明这个相关市场界定错了。西瓜市场不能单独作为一个相关市场，要把西瓜和其他瓜类放在同一相关市场里。好，那如果他不是说可以继续测试吗？如果我把这个相关市场改为京津冀的瓜类市场，好， A 它占到 51% 的份额，然后继续测试在瓜类市场上能否持久小幅涨价仍有利可图啊。如果是，瓜类市场就界定对了。如果它持久小幅涨价，人家就不选择买瓜类了，人家选择买苹果了，买草莓了，那说明瓜类市场还是界定小了，恐怕要把水果市场，京津冀水果市场作为相关市场。所以就是有模糊的情况下，我们进行假定垄断者测试，地域范围的不断扩大，或者商品范围的不断扩大就可以了。那么这个如何测试的问题也是理解就可以，然后考题的话让我们哭笑不得。你再怎么理解，没想到去年的出题老师他出了一个单项选择题，所谓的持久小幅涨价，持久指的是一年，小幅指的是 5% 到 10% 的幅度。所以咱说句公道话，最后三章如果出题老师想让你得分，一定你的分数能拿到手。如果出题老师他根本不想让你得分的，那我们就是尽力就好了，也别太怪罪自己。好，这是我们谈到的第一个单元，反垄断法总则部分。那么要求大家着重去把握的，首先是适用范围，属地效果原则的问题，适用除外的问题，尤其是那个农业生产的那两个坑啊。反垄断的行政执法双城镇、双城制，反垄断委员会，还有市监总局，包括我们哪些是行政授权，哪些是行政委托，行政授权能不能再授权，行政委托能不能再委托，行政授权以谁的名义，行政委托以谁的名义，要分清楚。调查措施的种类有没有包括冻结、划扣啊？经者承诺，基本概念是最重要的，越基本越重要。反垄断民事诉讼三类原告啊，参与的、没参与的、公益诉讼的。没参与的还有两个角度，还有受理的话不会以行政机关的处理为条件，还有专家的那个表格，还有倒数三年计算损失赔偿额的问题。那么相关市场三个分析维度，时间、地域、商品。基本标准是商品之间是否具有可替代性，分析视角是需求和供给两个视角，但是需求视角是主要分析视角。假定垄断测试，那就是假定垄断者在其他条件不变的情况下，看看商品市场或地域市场啊，能否一年内 5% 到 10% 的这个持久小幅涨价。如果能就是什么，如果不能，那就要进一步扩大范围来进行测试啊。好，那这样的话，我们就把这个单元的核心点都给大家概括在这些地方。还是那句话，越基本越重要。实际上，反垄断法总则每年的分值，第11章是5分左右，每年应该有一半左右的分值都是来源于总则部分的。啊，越基本越重要。你看那个例题，我到这儿已经21个例题了，对不对？好，第一个单元我们就聊到这个地方，谢谢大家。